很喜欢的一个人。我一直的在扮演着他，我非常的喜欢他。你们可以从他的身上看到那四个肚脐眼。我只能说到这儿了。我不是这样的，我不会写这样的。小镇青年肯定是，你看，圣三思其实就是生活在小城市的一个小镇上的一个普通的一个人，底层、倔强、拽拽的、酷酷的那种东西。把春来秋往装进心里去珍藏，在生命辉煌盛典上曾留下自己的仰望。这是距离有点够啊，是吗？是吗？我知道他是在我界里面的平凡的他，在破理想化，有梦想的人渺小却伟大。酒厂十四斤一次，一路上过的梦他有一个逆袭，一个成长，带着自己的与生俱来但是又没有发现的技能，在一个极端的环境下面生存了下来。对不起，再来一次。抬头仰望不知方向，就低头前往心灵归宿的地方。看一本书，做一场梦，一次别离或是重逢，都是人生赐给你的疼痛。平凡世界，平凡的他，平凡的相信着童话，平凡的我们渺小却伟大。咱们再来一条。一路上情绪不够，就需要借助一些外力来刺激自己。肾上腺素和你的心跳和你眼是不一样的。5150多天没有拍过那么长的，很过瘾，完成了自己很多对角色的梦想。谢谢你。